台湾人，台湾事，尽在台湾小百科。大家好，我是陈慧芳。今天我们要介绍给您的是在台语流行歌坛上被定位为非主流的人物江中青。他的作品《春花望路》一直到现在仍旧有许多人在传唱着。有关于江中青和台语流行歌坛的关系，我们请台湾文史专家庄永明老师告诉您。我们一般在谈论所谓的一个台语歌谣，其实很重要的，又所谓的民谣，所谓的一个流行歌曲，那一般讲的一个台语老歌大概涵盖这两个领域了。但是我们今天要谈的1930年代的台湾流行歌谣，其实它的影响是很深远的，比如说在那个年代产生了像望春风、一月花、月月愁、满腔春色这些好好的令我们很感动的这些歌谣，其实一般大概就是把它当作一个所谓的一个主流歌曲。我们讲的一个主流歌曲的主要的意义，就是说当初的这些歌谣大概都是靠着唱片的一个推广而流行下来的，那当然这些歌谣里面它还找到了很好的一个编曲人员，甚至是主唱人员，而且它当初也是靠着很多的一个商业机制在打歌的。那今天我们要谈论的这位江中青，所谓的非主流的一个人物，主要的原因就是说他的作品不多，而且他也不算是一个唱片公司的所谓的收录的一个人才，他完完全全是一个民间的艺人。那所谓的民间艺人，他就是当年他扮演了一个很重要的一个角色，就是他卖一般的所谓的一个药品，另外他卖自己所印的歌仔册，他完完全全是一个流浪江湖的所谓的一个江湖夜市了。那这样的一个人，他当然没有办法进入到所谓的主流的一个唱片事业去做他的一个发展，但是江中青必须留下了不少的好歌，比如说今天大家耳熟能详的《春花梦露》，这首歌谣几乎变成一个能够代表当年一个经典性的老歌，就是他的作品。那其实我们去从江中青从事台湾歌谣创作的一个故事去做探讨的时候，其实我刚刚也提到过，他是一箱接着一箱，然后一个地方接着一个地方，到菜市场啊，到那个大榕树下了，去做他的一个自己创作的一个歌谣的一个传唱跟所谓的一个歌仔册的一个推广。那这样的一个人物，他之所以会被登录在整个台湾创作歌谣史上变成一个能够占一席之位的一个人物，我想就是靠他留下来的几首作品。今天我们去谈论这样的一个人物，我们当然会要强调说，所谓的一个民间艺人，他虽然是一个非主流的一个角色，但是你只要有好作品，人家都会肯定他的。而且我们也晓得，江中青在当年浪迹江湖，在所谓的卖唱的一个生涯之中，其实他虽隐吸引人的就是他的洞箫吹得相当不错，所以说他每到一个地方那个在他洞箫一吹出来的时候，就可以吸引很多人来观赏，然后接着他就教唱自己所创作的这些歌谣，然后逐一把它推广出去。其实我们可以从1930年代这些作者，他当初是依存在所谓的唱片事业去做发展，那到了江青中这一代，而且他也跨至到所谓的战后台湾经济萧条的那个年代的时候，他要推广自己的所谓的一个歌谣的一个创作事业的时候，有很多的一个瓶颈跟困难的时候，我想这个就是影响他当年所创作的一个作品变成留下来的不多的一个最主要的一个因素。不过我们也觉得说，像他留下来这么一首《春花梦露》这样的一个歌谣，我想就足以他不朽，因为这首歌也经常被深夜的人士所爱传唱的。听众朋友，江中青在台语流行歌坛上被定位为非主流的人物，因为他本身是一位流浪乐师，而他的作品《春花望路》一直到战后才被收录于唱片当中。短短5分钟，认识台湾真轻松，台湾小百科，明天见。